月亮終於出來了，那我們就好好做月餅，好好過中秋。從今天起，讓我們大家齐心合力，一同染指。不管是在益州还是在南诏，我們看的都是同一輪月亮。既然祭不成信，願以明月寄相思吧。以明月寄相思，以明月寄相思。那我们过节吧，会做月饼的快来跟我和平儿一起做月饼。喜欢花灯的找我来领。其实我们家做月饼比这讲究多了。我们家和面省一共3个，就做馅的省5个。咱们就说这个面皮儿，面皮儿就要叠上那个9981次，每叠1次呢，就要抹一层猪油，这样烤出来的月饼才酥香松软。等咱们回去之后，第一件事，我就要带你回家，尝尝我们家特别好吃的月饼。继续说。啊，还有馅儿，馅儿也挺多的。那就我来说吧。啊，14。我喜欢你。你能不能温柔一点？确实不是我想嫁的那种人，只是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我一想到你就会想，觉得害怕的时候，就忍不住想你的名字。34。我喜欢你，不管未来如何，我就要和你在一起。亲啊，可以亲。我想让你继續做自己，我想讓你和我相遇、相守，像是一隻鳥遇見另一隻鳥，像是一陣風邂逅另一陣風，都更快樂、更自由。
更肆意，更鲜活。可是你在我心里不是一只鸟，也不是一阵风，是月亮。我这条夜路很长，原本打算自己一个人就走下去，可是不知从何时起，只要我一抬头，就能看到月亮。风霜雨雪，阴晴圆缺，它总是陪着我。他与我说过，要给我托底。你好狡猾。因为我想活着。月饼，我买一个。我们自己做的月饼不卖，送家人，送朋友。什么意思啊？送我的？谢谢。看挺好吃。我师父也说过，中秋赏月，想念家人。那你师父还说过什么？你说来听听。他就是没说过，益州的女人如此狡诈。哎，我问你，益州好吗？对我来说，那是最好的地方。我在那里长大，那里有我的家人和朋友。你这么好奇，怎么不亲自去看看？别说我好奇了，我不好奇。你穿南诏的衣服，却研究益州的丝，就是因为你喜欢，你好奇。哎，不是，你怎么什么都知道呀？你是不是有益州的邪术啊？只有心无杂念的人，才能染出这么好看的颜色。哎，我是益州人养大的，但是我终歸是南诏人。我想去益州也去不了呀。你的衣服之所以和別人不同，是因為你結合了南诏和益州的染織技術。益州和南诏不一定要相互猜忌、打仗，其實是可以像你衣服一樣交流融合，是可以做朋友的。這個是我做的香包，防蚊蟲的，是送朋友的。杨绛来送你的禮物。你見過他？他在哪兒啊？他傷得怎麼樣啊？他還活着。他讓我給你帶話，說平安，勿念。這是我們剛做的月餅，益州人人人有份。不必了，我全家都被牛犍殺了，修緣可能這輩子都團聚不了了。
兄、阿娘，你们一定要好好的，等着我，等着我们。我和杨静安一定会回去。莹莹，别嫌我做的丑啊！送你的那个已经是最好看的了。我想告诉我的月亮，事情结束以后，若他還眷戀江湖，我便陪他仗劍天涯。杨警官，怎么样？感觉如何呀？想不到你偷偷骗我，竟会有药！是啊，本王知道，对杨警官严刑拷打没有什么用，所以啊，本王只能用这种剑走偏锋的方法来撬開你的嘴。你想知道什么？有什麼計劃？我說了，你就會死。计劃就是讓你親自把我送出這裡。杨金蘭，你別忘了，現如今你在南趙，無論你怎麼布置，你都飛不出本王的手心。他的眉宇間應該是含笑的，他的手腕應該是纖細且柔軟。放下！一點兒也不是！放下！你是不是感覺自己身上有千萬隻螞蟻在啃噬你，在撕咬你？總有一天會忍不住疼痛，喝下那根帶着藥的水，然後放上你所有的尊嚴，對着本王搖尾乞憐。你當我是趙秋元？是，那又怎麼樣？在這暗無天日的房間裡面，只有藥水陪着你。無論你的骨頭多麼的硬朗，他們都會自己折斷。楊警官，你好生休息。本王
過几日再來看。莹莹，别怕，我一定会想到办法。我一定带你離開這兒，回到益州。等我。婷儿，哎，非得是你吗？你一向不善言辞，不与人争抢，难道这次非得由你出面去劝阻牛瑾吗？阿娘，江人被掳，瑾业本就元气大伤，牛瑾非但不体恤民情，反而横征暴敛，逼迫我们交纳更多的蜀锦岁贡。再这樣下去，瑾業必衰。得有個人站出來，告訴他不能再這麼做了。我明白，我都明白，只是茵茵在南詔，安危難料。若明日你再出什麼事兒，我會暗中保護她的。不，姨娘，你不能去。若是你被抓了，我就真的沒有力氣再做任何事了。你們放心，牛瑾雖然殘暴，但是他也知道把我們逼死了，對他是沒有任何好處的。婷兒，你一定要小心行事啊！啊，放心吧，阿娘。我等你回來。那我們敬明月，敬中秋，願家家團圓，平安。诸位先生，季家的锦已經送進去了。辛苦季兄了。哪怕閣下再辛苦，這些錦加起來還是抵不過歲貢數目。我一會兒能否同諸葛先生一起去拜見牛將軍？我們須得有人站出來言明，益州錦業不宜殺雞取卵。實不相瞞，我和諸葛先生也是這麼想的，只是我們還未進去，於叔於前輩便攔住了我們。於前輩自己進去了？是啊。他說：“只要他還活着，這些事就輪不到我們這些晚輩。”在國郎君，別說讓你們進去。那於掌櫃的意思是？本節帥的歲貢要多了不是節帥要多了，是當下益州錦業職工流失，元氣大傷，暫時不能滿足節帥的需求。見過節帥。方才於掌櫃一直在同我說啊，各位現在都不容易，職工少了，絲線貴了。總之呢，意思就是我歲貢要多了。節帥，他們都還年輕，沒見過什麼世面，所以自然就看不到如此下去對錦業就如同殺雞取卵。我等並非是不想孝敬節帥，實乃我等是想長久的孝敬節帥，才希望節帥能高抬貴手，細水長流。我又沒問你，我在問他們，你們覺得呢？下官翻過記載，歷史上益州錦業斷過5次，2次是因為戰爭，而另外3次都是因為守關的歲貢過高。
们倆呢？节帅恕罪，倾我杨家之全力，夙兴夜寐，也未能满足节帅的需求。若是锦业兴盛之时，或能凑齐，只是如今锦业本就凋敝，实难从命。唉，其實呢，你們也都知道，我賺錢的法子有很多，那我為什麼會獨獨鍾情於蜀錦呢？是因為年幼時家裡窮得厲害，父母早亡，我與阿兄相依為命，同在一個富貴人家做工。阿兄不小心把那家夫人的錦衣弄壞了，就被活活打死了。從那天起，我就發誓，若日後富貴了，我定要依錦而行，視錦繡為玩物。哈哈，好了，隨便嘮叨兩句啊。行了，既然都覺得我要多了，那本節帥也不是不講道理的人。今年的歲貢就這些吧。多謝節帥。哎，於掌櫃，於掌櫃。剛才我的話沒說完，我之所以要依錦而行，是因為我不喜歡別人在錦上忤逆我。下次不能比今日再少了，也別那麼多廢話。於掌櫃，我于家谢了。于前辈放心，只要我們在一日，便會照樣於家一生。別怕，來日方知。於掌櫃，来日方知，我們得早做打算。这是今日清平关呈上來的折子，皇帝請看一看。節度使穆輝不是我殺的，是牛鼎栽贓陷害。還請王兄明鑑。無論栽贓是真是假，穆輝舊部打着報仇的旗號騷擾我南詔的邊境是真，百姓眾說紛紜，惶惶不可終日是真。請王兄給臣弟一些時間，查明真相，昭告天下。啟稟王上，此事萬萬不可再等了。現在唐軍並未與我正面交鋒，只是叫囂着要潛入我南詔的都城，就像當日白王在益州一樣對待我都城的百姓啊！如果再等下去，百姓定會紛紛逃亡，到時我南詔可就亂了。
這唐兵以復仇的名義作亂，恐怕现如今最不安全的便是王帝你。不如这样，你迁入姑的行宫，那里毗邻山海，人迹罕至，又易守难攻。且姑会派兵前往，昼夜巡逻，保護你的安危。臣弟還有一人，可以證明我的清白。穆徽旧部，穆徽旧部，哪來什麼穆徽旧部？全都是你搞的鬼！按照牛瑾的秉性啊，这帮人不是被他收了，就是被他杀了，哪来这么多人来南诏报仇啊？是没有。你怎么不去跟南王上去说？是因为他觉得不重要，他要的不是真相，是结果。如果我能平息边关之乱，你给我什么好处？本王有2个问題啊。第一，你如何平息邊關之亂呢？第二，這邊關作亂之人是些什麼人呢？給我碗乾淨的水。他们不过是我的一些故友旧交，我会告訴他們，霍亂義州的真凶是牛瑾，然後讓他們去長安，請朝廷來處置牛瑾。如今忍了行嗎？好，那說說，你想要些什麼呢？我要帶一個人走。他織錦尚未完成，他不會跟你走的。此事根結，由長安決策。桑氏四郎是國舅爺，在長安，他的話比我有分量。太子不方便做的事，他的姐姐娘娘，還有兄長們方便。好，本王答應你。第二，我需要你寫一封親筆信，承認你與牛瑾有勾結，隨便你怎麼寫，怎麼批評自己。我要讓朝廷決定，牛瑾與你有私交。好，本王也答應你。第三，臨走之前，我要與我夫人見一面。第四，梁警官，你的要求未免多了一些吧？
第4，你1年之内不准碰季莹莹。这不是益州尽管与南诏白王的约定，这只是男人与男人之间的约定。你敢吗？本王答应你。哎，那个，我说了多少遍了啊，一定要等水沸的时候再放丝。你怎么又提前放了？你看看这颜色对吗？你脖子上顶的那个是木头吗？这不是你们益州的蚕丝，就得按照我们南诏的染法染。你是听不懂啊，还是听不清啊，还是傻呀？谁傻呀？谁听不懂啊？蜀锦就要用蜀地的方法染才对啊！你做的是南诏的锦，用的是南诏的蚕，你就得按照南诏的规矩来。哦，南诏有好蚕有好锦吗？用南诏的方法。我做的都是好蚕，我喂的都是宝宝的。哎呦，二位莫要争吵，我刚设计了新图案，既需要蜀地的颜色，也需要南诏的新色，莫不如二位都试試，咱们拿结果说话，如何呀？行，你等着，我会让你看到匠人和木头的区别。真木头！哎，不是莹莹，你看这个糟糕的南诏人，我已经很努力的有礼貌有风度了。你看，艺術交流嘛，免不了切磋碰撞。行，跟他好好切磋去啊。莹莹，我们合作之间可好呀？好，在这里我们不计前嫌，一切只为织锦回家。那我去设计新图案了。有劳。季娘子，有人想要见你，请。本王说了让你见，但是并没有说怎么见。季娘子，谁将情丝都写成告白，藏在眼神中娓娓道来。缘自抽丝剥茧出音来，那就猛虎而花開。茫茫眉宇之間的滄海，心若孤舟向着你駛來。縱然時光沖生了青苔，在回憶裡出。這個和穗流波錦，其實是因為你。我楊金蘭所種下的種子，一輩子便是一輩子，榮辱與共，生死不遷。
力不济，不丟本性。往后无论发生任何事，你我都丢不了了。莺飞草长崎岖树道外，水色涟漪和随听风来，思念如梭走线绕尘埃，就连泪也分成一载。杨警官，事不宜迟，你可以上路。未曾更改，天涯遥思彼岸，江南流水记载，这心意怎能被掩埋？风霜当前无碍，护你一生期待，看雪花风吹又归来。二位，过了这望京驿，便是大唐的地界了。后面的路，是生是死，就看二位的造化。告辞。不是你，这是一看啊，袭击他们边关的人被你劝走了，他们便撒手不管。这南诏人怎么这么奸诈呀？这是人干的事儿？史策，前面的路就靠我们自己走了，你怕吗？哎呀，怕也得走啊，也都答应平儿了，要安安全全、风风光光的接他们回来。杨老三，你比爷聪明，这条路怎么走听你的，你不用管我，给我留条命就行。放心吧。杨敬林，哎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哎，这么没礼貌呀！欠到我不知道叫阿兄。行了，我问你，你现在还是个逃犯身份，这前面关卡重重的，打算怎么去长安呀？所以，阿兄有办法。现在知道叫我阿兄了。行，我告诉你，自从知道你去了南诏，阿爷便组织了一支商队，我们一直等在前面两邦交界处的驿站里。你什麼時候出現，我們就什麼時候取城去長安。對了，給你做的新聞帖，拿着。與逃犯同路，阿兄就不怕被牽涉其中嗎？哼，你做的事兒我都知道了，不愧是我們楊家人，我佩服你。但是我也姓楊，忠孝仁義我也學過。這一周，不光是你家，也是我家。誰不想回家呢？好啊，那咱們兄弟速去長安，一起回家。走，回家。走，走。這。这已经是用最有韧性的蚕絲制成的劍了。接下來由你來演，看看它能不能成為合格的南诏劍。圖案清晰，色彩明豔，花型飽滿，織造沒問題。过碱水而色不褪，鮮豔如初，染色也沒有問題。最後韌性的部分，我來演。我來，
我来，轻点，你们轻点，我来，轻点儿。陈木头，你使那么大劲干嘛？这做了几个月的东西，我怎么可能不小心呢？正常的锦是经得起这样的拉扯的。它断了，是因为我们又失败了，还是不行。蚕丝还是不够坚韧，不过比一开始好多了。我们再努力努力。我们已经努力那么久了，还是那样的结果。1年的期限马上就要到了，我们再织不出来，我都不晓得自己在期待些啥子。